朋友，你好，我是沈傲君，感谢关注 Be My Guest 为你读诗。今天我为你读的是圣卢西亚诗人德雷克·沃尔科特的作品《爱之后的爱》。这一刻终将到来，当你充满喜悦的在自己的门前，在自己的镜子里欢迎自己，并为此与自己相视而笑，说：“坐下来，吃吧。”你会重新爱上这个陌生人，你自己。来点酒，来点面包，把你的心交给他自己，交给那个曾用一生爱过你的陌生人，你曾为了另一个人而忽视过的那个人，了解你内心的人。从书架上取下那些情书，那些照片，那些绝望的笔记，从镜子里剥下自己的影子，坐下来，享受你的生命。我想和你三餐四季，余生是你蓝天也没关系。感谢你包容我的每个情绪，空清澈不爱的旅行。我好幸运，这个年纪遇见了你，不会有人轻易把你代替。感谢我的未来都有你参与，所念所想我所爱皆是你。相识、婚姻、生子，一直想说，就算重新选择，我还会再娶你一